是虾壳。今天啊是在外卖网站上点的这个韩国烤肉的盒饭，这一份只要48块钱。因为大家看一下，这个肉油真的很多，这里还有一碗大酱汤啊，烤肉必备的大酱汤。香，一股大酱的味道。这两个呢也是烤肉的蘸料，这个是油酱，好香啊！这个是辣椒酱，但是我一般呢还是比较喜欢吃这个大酱。哇塞，烤的是五花肉，加一点大酱。这边还有蘑菇，太好吃了吧！跟自己去店里面烤的是一样的。青椒、大蒜、五花肉，我这头肉有点小，得再加一点。再来点泡菜，然后再来一个萝卜，烫的萝卜片儿。这个萝卜我刚刚放错顺序了，这个应该是放最下面。这个米饭还挺粘呀，这个米饭。再来一点，不是我的量。如果嘴巴比较小的宝宝们，可以一下包小一点，但是我吧唧我嘴巴大。屁股，哇，这太好吃了吧！哇，一般来说呢，大家如果去烤肉店吃的话，这个泡菜呀，放在烤盘上，跟这个烤肉一起烤一烤，放在一边就可以，一起烤一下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口感会更好吃啊。韩国人也爱这样吃。啊，忘记加饭了，动作一定要齐全啊！这一套动作一定要齐全啊！少了点饭就少了点感觉，还少了点味道啊！味道够啊，味道够！我真的，我刚刚一直这个姿势，我好吃到几个手指头都闭不拢的。就这种的话是真的很划算，因为韩国我不知道别的地方，像首尔是很多烤肉店，你去烤肉店吃的话必须2个人，要么就是必须点2人份，甚至有的店它不接待1个人，尤其是那种周末的时候，生意好的时候。所以说在家里边1个人的话，点一个这种烤肉的一个盒饭，你自己又不用烤啊，店家都给你烤好了送过来，还吃的非常的舒服。看完视频的宝宝不要忘记给虾壳升级哦。